我们的相遇20年前已经注定了，是你妈妈把我带到你身边，让我守护你一辈子，是没有办法在一起。你爸的遗愿是要你娶茵茵，如果你只是为了完成你爸的遗愿而娶茵茵的话，对他来说也是很难的。我去找那个姓柳的，我跟他算账，他怎么可以欺负我们家小孩？我根本就不该爱上他。傻瓜，还有我，我还有你，只是想认真过着每一天。要跟哥在一起，就是跟你讲，要跟哥在一起就够了。你知道小爱她最近才经历过感情的挫折，她要是知道自己的身世，会受不了的。周一至周四晚间10点，蓝海1+1。